欢迎收看《华将北上班一场》。中午睡醒，好难起。出太阳了，天气不错，逗一下我的大肥猫，跟煤气罐一样。好了，准备化妆，半小时准备个全妆。出门了，不然又要迟到了。乌云密布，要下雨了。到了以后又出太阳了，没有太阳伞，只有大雨伞。今天穿的是白衬衫，有没有像你的白月光？到档口了，姑父帮我们开了一个小口了，我只要拉上去就可以了。顶上去开灯，门口的东西要拉出去，数据线先推出来，再把音响爆出放门口。档口全都是东西，好乱啊。今天吃的是冬阴功汤，吃完就拍视频。反正不干活的时间，除了吃就是吃，要么就是在耍爽剧。在旁边坐着追霸道总裁爱上我，哈哈哈哈哈！市场没人真无聊。晚上备货时候，今天要发两个头戴式耳机，可能要国庆假期了，宝宝们都要潮流单品拍照。毕竟出去旅游主打一个图片， AirPods Max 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工厂给我们的都是裸机，我们收到发出之前要打包，而打包之前我们要一个一个检测耳机的外观功能音质，我们都会亲自测试，所以不用担心会有问题，除非真的很忙。今天这个银白色是金刚的，它是有双光感入耳检测的，我一拿开就没有了耳罩，放下就有了。有一个是月湖铝合金的，但是也同样不奏去检测。妈呀，戴起来真漂亮。国庆框框一顿出片，检测完吃个烧饼，真有点饿了，但是皮太硬了咬不动。我勒个豆，这些都是打包完了，等快递小哥来收。还有两个头戴式没打包，需要等人拿盒子过来，盒子还没来，快递小哥来了，让他先收走。还有两个晚点自己拿出去，到了赶紧封膜。十点了，等下关店了。在华将北上班后，啥技能都会了，弄好了赶紧下班了。这两个耳机我自己拿出去，吹风机没拿进去就拉门了，放进去了赶紧拉闸门，下班不积极怎么行。这两个快递给顺丰，门口快递也是很晚才下班，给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